大家请起立，我们一同恭敬地朗读上帝所说的10诫。第1诫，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第2诫，不可为自己雕刻偶像，也不可做什么形象，仿佛上天下地和地底下水中的百物。不可跪拜那些像，也不可侍奉他，因为我耶和华你的神是忌邪的神。恨我的，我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到3、4代；爱我、守我诫命的，我必向他们拔高起来，直到千代。第3诫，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神的名，因为妄称耶和华名的，耶和华必不以他为无罪。第4诫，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6日要劳碌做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华你神当守的安息日。这一日，你和你的儿女、仆婢、牲畜，并你城里寄居的客旅，无论何工都不可做，因为6日之内，耶和华造天地海和其中的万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华赐福安息日，定为圣日。第5诫，当孝敬父母，使你的日子在耶和华你神所赐的地上得以长久。第6诫，不可杀人。第7诫，不可奸淫。第8诫，不可偷盗。第9诫，不可作假见证陷害人。第10诫，不可贪恋人的房屋，也不可贪恋人的妻子、母妃、牛乳，并他一切所有的。请坐。我们现在来攻读起应文第13篇。起应文第13篇相当于诗篇第51篇。我们请弟兄来起，姊妹来应。神啊，求你按你的慈爱怜恤我，按你丰盛的慈悲涂抹我的过犯，将我的罪孽洗除净尽，并净除我的罪。因为我知道我的过犯，我的罪常在我面前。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了你，在你面前行的这恶，以致你责备我的时候显为公义，判断我的时候显为清正。我是在罪孽里生的，在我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罪。你所喜爱的是内里诚实，在我隐秘处必使我得智慧。求你两手洗澡洁净我，我就干净，求你洗净我，我就比雪更白。求你使我得听欢喜快乐的声音，使你所压伤的给我得以踊跃。求你连夜不看我的罪，涂抹我一切的罪孽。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重新有正直的灵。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我会犯人。罪人必归顺你。神啊，你是拯救我的神。我这时候就高声歌唱你的公义。主啊，求你使我的嘴张开，我的口愿传扬赞美你的话。你本不喜爱祭物，若喜爱，我就献上。凡祭你也不喜悦。神所想的是需要忧伤的灵。神啊，忧伤后悔的心，你一定不轻看。阿们。我们现在一起来祷告。
主，一周过去了，我们今天弟兄姊妹又一同聚集在你的圣殿，在你的施恩宝座前，要来仰望你，使我们重新得力，让我们以心灵诚实来敬拜你。这一周，我们台湾全国遇到了苏力台风，虽然有造成一些的损失，但是我们还是献上感谢，因为你将大量的雨水滋润了我们的宝岛台湾，让我们的土地能够生生不息的生产，我们献上感谢。我们上周也完成了暑期儿童夏令营良善之旅，又完成了第一期的周末儿童营，我们也要在9月7号继续的开办第2期的周末活动。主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这些老师更有能力、更有智慧、更有爱心，来教导这些儿童，让他们在年轻的时候就能够得到福音的种子，使他们到老都不偏离。我们8月11号到18号要举办第3季的野外礼拜，我们要到垦丁向阳光之旅。主求你保守我们，透过这样的野外礼拜交流，让我们的弟兄姊妹更能够心连心，更能够彼此的认识，更能够彼此的关怀，让我们的教会日日的健壮。所以给我们在那个地方得到新生灵的造就。我们在7月25号、27号，我们要举办暑假的审判日事工，在光明国际。主求你帮助我们，让这些演员、筹划的牧师及所有的同工，能够总动员来将这个事工做了。我们不是要呈现我们的智慧或是我们的能力，我们只不过是要将这戏剧的内容带领会众来认识主，让我们知道我们到有一天，我们都要到你的审判跟前来接受你的审判。若没有借着耶稣基督来认识耶稣基督，我们就不能到父那里去。求你帮助我们，让这些会众看了都会得到感动，后续的这些跟进栽培更重要，让我们众教会的同工牧者能够将这些决志的弟兄姊妹，将他们栽培带领到教会，成为儿女。主，我们感谢你爱求你也帮助我们让中华化工他们的一面能够蒸蒸日上，有主你的带领工厂安全都非常的安全。求你帮助我们这些肢体软弱的求你医治有些当兵不能再来教会侍奉的也在他们的各个单位上能够领受到主你的爱。我们今天的敬拜从头到尾求你跟我们一同礼拜能让我们所做的敬拜的侍奉的如同馨香之祭，让我们人们你的悦纳。这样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现在来攻读圣经以弗所书
第4章17节到24节，圣经以弗所书第4章17节到24节。所以我说，且在主里确实地说，你们行事不要再像外邦人存虚妄的心行事，你们心地昏昧，与神所赐的生命隔绝了，都因为自己无知，心里刚硬，良心既然丧尽，就放纵私欲，贪行种种的污秽。你们学了基督，却不是这样。如果你们听从他的道，领了他的教，学了他的真理，就要脱去你们从前死会上的旧人。这旧人是因为私欲的迷惑渐渐败坏，又要将你们的心智改换一新，并且穿上新人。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造的，有真理的仁义和圣洁。以上的话语成为我们生活中的帮助。我们现在主日学的小朋友可以到3楼上课。今天牧师的正道的题目是你的修心在哪里？我现在请陈小伟牧师正道。在前2天，台湾来面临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台风，也就是我们的苏力台风哈。苏力台风的时候，我们有一些行程被打乱，例如上个礼拜5，我们有一些弟兄姐妹要去参加赞美之泉的巡回的一个发表会哈。那这次的歌曲其中一首就是刚我们其中3首其实我们刚刚唱的圣灵的江河、重新合一以及回家，都是这次要他们发表的歌曲之一。所以有的弟兄姐妹都想说，这个歌为什么我们好像没有唱过？那礼拜5没有去的弟兄姐妹那今天我们有机会来唱那个赞美之泉他们发表的这个歌。那今天牧师讲的这一个题目，你的心思在哪里？我们所看的经节是在以弗所书4章17到24节。那以弗所它是一个地名。那以弗所这个地方，在耶稣的时代，就是罗马在统治的时候，它是在亚细亚，小亚细亚的西部，它是一个省会。一个省会就是人口非常聚集的地方，而且以弗所最出名的是什么？以弗所最出名的是宗教，但是当然不是基督教。它其实城内有一个神庙，它叫做雅典米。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雅典米？那它是古代文册里面如果有找到，它有说古代世界7大奇观之一，就是雅典米神庙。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当时单一建筑里面，它是世界上最大的建筑物。那里面的这个雅典米如果罗马它是 DIANA 了就雅典米那听说她这一个女神，她是从这个神像是从天上掉下来的，所以以弗所人他们有一个自己的身份。我今天是以弗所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很多的宗教盛行，他说我是以弗所的人，他们另外一个名字就叫做女神的看管者。就是他们是看管的，他们认为掉在这个地方，就是女神要给他们很多的祝福，或者跟他们是特别的，所以他们是以女神的看管者自居那庙里面呢，有几百个专门在那里服侍的人，都是女生。其实他们叫做庙妓。就是说那时候呢，供奉这些民间宗教的很多的信仰他们其实这些女孩子，她们没有办法去外面有很多的工作，所以她们就是在庙里面，他们跟一些来上香、来膜拜的，通常是男生，跟他们发生关系，然后透过这样，他们告诉他
你会得到这个女神的祝福。所以在罗马那样的一个时代，好，我记得好像是电视频道不知道是几台，我忘记了，好像有时候会播罗马那时候的一些像我们看得到的奴隶啦、竞技场，还有他们之间的男女关系。所以在这个当中，这个神庙、这个宗教，请注意那时候的宗教跟现在我们说我们来到教会是非常不一样的。那时候宗教对那里的人来说，就是你要增加喜庆，好，提供娱乐，进行社交，或者我好像做了什么事，我去那边求个平安。所以请注意增加喜庆，我们有什么喜事，我们要去拜拜，提供娱乐。像我刚才讲的，如果那些在庙里的那些的庙妓，他们专门就是提供这样的一个性的服务，或者说在那里是一个社交的场所，或者你祈福，他们认为这是一个途径，而这个宗教活动对他们个人的操守或者他们的道德行为是没有任何的要求。所以当这些的人在崇拜的时候呢，他们尽情的放纵他们的情欲，沉迷在他们的享乐，甚至于失去理智。所以我们看到很多的时候，像一些罗马神话故事里面，他们想象的神在天上怎么样，也是饮酒作乐，也是在那个当中，他们有时候甚至于说他们做了一些事情以后，他们会迁怒世上的这些人。所以在以弗所的宣教，对保罗来说是一个不容易的事情，但是保罗宣教的当中，他有没有成功？他是成功的，因为他在这个不可能的地方，会有以弗所书，就是已经建立教会，而且在那边已经开始，所以在接到这个信的时候，这个地方已经开拓了大概2年，已经建立了以弗所教会，成为据点，而上帝的道就从这个时候开始传遍，从这个地方为据点传遍整个亚细亚。但是初代的教会，我们看到使徒行传的初代教会，教会里面开始有不一样的信徒进来。对于这里面呢，有的人他是基督徒，有的人是犹太教徒，有的人是拜偶像的。其实慢慢的在教会的当中就产生了一些的困扰。所以在以弗所的这些的信徒里面，很多的人没有摆脱以前还没有信主以前的生活的态度，所以保罗从这些人的身上看到了3件的事情。他在书信里面，他一而再再而三来劝诫这些弟兄姐妹，你一定要小心，一定要知道。第一件事情，他看见人的心因为对神刚硬叛逆，所以他们与神隔绝。他看到人的心因为对神刚硬叛逆，所以他们与神隔绝。第二个，他看到人受到罪的辖制，他的心灵被这些刚刚经文所说的虚妄来笼罩，以至于失去内在的道德判断和思考能力。所以第二个看到的是人受到罪的辖制，心灵被虚妄笼罩，失去内在的道德判断和思考的能力。第三个，他看见人受着自己欲望的摆布，放纵情欲，逐渐丧失羞耻之心。他看见人受到欲念摆布，放纵情欲，逐渐丧失羞耻的心。所以当他看到教会里面，看到这些人进来了以后，他非常的担心，在教会里面会不会沾染这些的风气，这些的价值观。所以保罗很义正言辞的说，你们行事为人不要再像外邦人。所以弟兄姐妹，或许我们以前没有信主，我们来到教会，那来到教会以后，我们就是主里面的弟兄姐妹。当有时候圣经所讲到的外邦人，或者在讲到说你们不要像教会外面的那些人的时候，其实有一点要请你们能够去
有些人会认为说，为什么基督教好像很排外？可是有一点你们也要去同理的，也就是当这个宗教它的一个教导或者它的一个纯正性必须被保存下去的时候，有时候对于这些的东西是没有办法去妥协的，它必须一而再再而三的教导。例如我们都知道，圣灵会结出很多的果子。那很多的果子的时候，如果今天在教会里面教导是说，圣灵有那么多的果子，有9个，有10个，没关系啦，你有6个就好，你有7个就好，你不一定要10个。那我们在教会里面就会发生什么状况？好，我都有了，但是我没有节制；我都有了，但是我没有温柔；我都有了，但是我没有仁爱。所以在这个当中的时候，保罗他希望来到教会的这些已经认识神或者在渴慕追求神的人，他们的行事为人不能像外邦人。所以看我们今天所处的世界，你会发现我们会受到从外面来的，不管是宗教活动或者社会思维的影响。虽然我们身在教会，可是我们的心思意念是不是一样，也是虚妄的？我们同样很容易将基督的信仰贬化为宗教的活动。请注意哦，我这里讲的基督的信仰，把它贬低为宗教的活动。这句话讲的就是说，做礼拜天来见上帝，是你生活当中你所安排的一部分。好，你所安排的一部分，而不是说这件事情对你对上帝来讲是件重要的，而是这个是你把它放在你的 diary、你的行程表里面，而不是说这是你生命当中必须的，是你所安排的，不是必须的。当我们将基督的信仰贬低为宗教活动的时候，那你参加一个活动，你就期待在里面是快乐的，在这里面是自己想要什么能够得到什么的。所以教会的生活会成为寻求娱乐、进行社交和祈求平安的一个途径。当你在这里找到娱乐，在这里有很好的一个社交活动祈福，你认为我有来做礼拜，天堂有我的门票的时候，可是你却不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在这个信仰里面给你的道德观、人生观、价值观的挑战或者要转化的时候，其实你有这样的差别，不愿意去接受的时候，你就是把信仰贬低为宗教的活动。在1985年的时候，有一个美国很著名的作家他的名字叫尼尔波兹曼他写了一本书，那本书叫做《娱乐到死》就是人生就是一直玩乐到死。那本书出来的时候轰动一时，他深刻的跟美国的这些人、这个社会提到一个很严重的他很深刻的提到说，这样的一个时代是一个鼓吹娱乐的时代，几乎各种严肃的思考、辩论和教育的公众话题都在媒体上娱乐的方式呈现，或者说这个只是大家用脱口秀什么讲一讲，但是没有很严肃的去谈到这些的议题对我们的生命、我们的未来、对社会有怎么样的一个很严重的一个改变，或者有怎么样很严重的一个影响。然后这些提供了无关紧要的感官刺激，来让我们的大脑休息或者麻痹。如果这个策略失败了，它还会提供一些尖锐的对立和冲突，让我们亢奋。然后大家很满足的，不是站这一边，就是站那一边。大家渐渐的不会有能力去严肃的思考，
和谈论任何的问题，到最后娱乐至死。好，在那个冲突里面得到的快感，在那个当中，你认为是得胜的一方，给你的满足的那种成就感，或者让你头脑麻痹的这些的东西，到最后其实就是娱乐至死。在2年前，德国法兰克福有一个法兰克福汇报，等于是德国的一个大报的主编，他叫弗兰克，然后他也对现在的社会提出了一个批判。他说，他就是引用这个娱乐至死，然后他用下了另外一个标题说网络至死。他说，人跟这些网络机器结合在一起，已经不是简单的玩笑，这些已经深入我们的生活和我们精神之中的一个已经世界来看都是一个难题了。因为我们依靠这些虚拟的世界所创造的一切，你想象，如果你的生命当中没有了电脑，没有网络的生活，是怎么样的一个生活？那最近几年有一些的青少年犯罪的事件，我们都很清楚。然后有一个非常惊悚的就是美国之前有个科罗拉多州的枪击案，造成了12个人死亡，58个人的受伤。在调查过程当中，原来持枪扫射的那个年轻人，他就是在网络里面玩那些就是暴力的游戏，因为就是那些射击游戏网络里面那个脑浆打了或者那些怪兽，那个是游戏而已。但是他在现实生活当中，把自己变成是持冲锋枪，见人就是扫射的这个主角，然后对周遭的人尽其所能的展现他的暴力。所以这样的一个人，他不是在现实生活当中把电脑的游戏变成一个杀戮战场吗？所以其实刚刚为什么要举德国的例子和美国的例子的当中，其实就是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这个事情就是用一个我们知道很有名的亚当·史密斯，就是复国论的这个国富论，他应该是国富论，不是复国论国富论的一个经济学家亚当·史密斯，他说价值观犹如看不见的手，它在不知不觉中决定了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度过我们的一生。所以请注意，你们所接触的讯息和它的背后所代表的价值观，如果你不分黑白，照单全收，你会整个人受到世界的支配而不自觉。我们有很多的东西，你想想有没有凌驾在你的信仰之上？很多的东西或许是告诉你保养，很多的东西告诉你运动，很多的东西告诉你要怎么样做一个生活的形态。有时候告诉你说，那从小孩子要给他培养怎么样的一个能力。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的时候，当你愿意生命的当中如此仔细、详细或者坚持去追求这些的时候，在你的从神而来的价值观，从神而来的人生观，你有没有愿意也是这样去遵守？很严重的是，我们常常不自觉的将世俗的生活模式和思想带进来我们的教会的当中，信仰变成没有内涵的娱乐，将原来与上帝连结团契变成只是与人交易的社团组织，将永生的上帝的教会变成外邦人生活的庙宇。如果今天来，我们只有认识弟兄姐妹，我们只有觉得今天我跟你又更好了，但是对于你跟神的关系没有任何的帮助的时候，其实教会失去了它的功能。所以有一个很有名捍卫基督教的一个卫道者，卫道家薛华，他说：你受到的是
逼迫，你受到的是排挤。不管你怎么样发出香气，总是没有办法。你在这个世界，你好像必须要有某个程度的妥协。我们举例来说，例如在礼拜天，有时候有一些人认为说，年轻人应该要在学业上、在工作岗位上冲刺。那我们常常告诉小孩子一句话，就是说，平常要读书，不要临时怎么样抱佛脚。那基督徒可能你会跟他说，平常要读书，不要临时抱耶稣脚。那我现在要问的是说，如果你跟你的孩子说，我们每个礼拜我们要去礼拜，我们要亲近神，然后跟他讲，你也这样做，带他来了。然后在某一个礼拜天，隔天他有一个很重要的真事，他有很重要的一件事，然后你告诉他 ，OK， 好，你可以例外，你可以不用来教会。哦，他就知道有例外。好，这个当中有不用遵守的，有另外的一条途径。那我们很知道，英国很有名的一个基督徒火战车，火战车，他当时奥运的决赛，以他当时的能力和实力，他绝对能够拿到奥运第一名。但因为决赛的日期是在礼拜天，好，那他就在当下，他就是愿意用自己的一个行动来表明自己如何看待这个信仰。他在最后的决赛的当中，他弃权，他并没有参加那样的一个决赛。可是，在世人的眼中，我相信没有人会否定他有世界第一的实力。但是当他站在那个位置上的时候，他愿意用他的位置，他能够发生的影响力，让人家看到他是一个真正的基督徒。所以有时候刚刚讲的，礼拜天年轻人应该要在学业上更多的精进，或者有时候你的亲戚朋友或你自己认为在工作的岗位上你要更多的冲刺，所以你不需要在教会有更多的服侍的，也大有人在。所以教会里面有时候信仰基本主义的信徒比信仰耶稣基督的信徒还要多，而教会许许多多发生里面的一些纷争也是源于此。所以今天保罗的呼吁对我们说，对我们来讲是很有意义的事情。那保罗提醒我们，如果我们接受了真理，我们悔改向上帝，有了上帝的生命，就不要效法这个世界。所以刚刚的经文里面提到一件事情，行事为人要摆脱旧的一切，成为新造的人。他要我们弃绝自私自利，以自我为中心的狭隘生活，而转变为以上帝为中心的生活哈。所以讲的不是说在教会里面，那我们就要去哪一个人提出来的好，那我改换我自己我来听从来跟从，不是。这里所说的是好，我们必须转换以上帝为中心的人生哈。我举一个例子，以前在神学院的时候，常常有几个教会，包含神学院，我们会打垒球。打垒球的时候就觉得很好玩，这两队要打球的时候都会祷告。你们认为祷告时会怎么样祷告？上帝，求你让我们打赢。另外有一个打赢，两个都是教会上帝要让谁打赢，对不对？所以在这个当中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我们就会特别的来跟弟兄姐妹来讲说，今天我们做的很多的事情，我们喜欢请上帝来为我们背书。我们做了，然后说上帝站在我这边，可是我们有时候却没有去想说，那我们有没有站在上帝的那一边？所以从今天我们所讲的里面，保罗说你行事为人要摆脱旧的，成为新造的人。那我们要开始怎么样做第一步呢？
第一个就是上帝他赏赐了圣灵，让我们可以让圣灵居住在我们的内心，由内而外的开始慢慢的改变。好，这是第一步。你相信耶稣基督，接受圣灵在内心的一个掌权，然后你愿意从内而外慢慢的开始改变，这是第一步，就是心思意念的更新变化。因为当心灵的心灵的心思意念更新变化的时候，就先解决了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不再受到罪的辖制。那你要怎么样知道说你过着是一个没有罪辖制的生活呢？好，有些人的改变是非常戏剧化的。好，例如在座可能有一些人有去认识其他的一些牧师哈。我们知道有些牧师他可能他爸爸阿公本来就是党籍，他们受了很大的咒诅，但是他成为一个牧师的。好，我们也有听到许许多多的人，他在生命的当中神医治之后，那他重新有了肉体的生命跟心灵更新的生命，开始就为主做大事。我们有听过一些这样的例子，但是多数的基督徒生命变化的过程是渐进式的。我们向着罪一点一点的死，向着主一步一步的活，听得懂吗？我们向着罪一点一点的死，向着我们的主是一步一步的活，就是我们跟这些罪再也没有关联。死的意思就是代表说，我跟你再没有任何关联了。我对你来讲已经死了，你对我来讲已经死了。但是向着主一步一步的活，那借着与主亲近，我们就胜过了罪恶的权柄。好，所以第二步就是时时的与主亲近，就是透过你的祷告，读经，那我们就从神那边支取了权柄，能够胜过罪恶。大事小事都请耶稣基督掌权做主。好，然后到今天我们的经文里面说到的，最后我们在神的面前，他看我们为圣洁，所以就这样，生命就在对罪是死的，对耶稣基督是一步一步的活。好，从这里从根本开始来改变的。过去是罪掌权，罪活了我们就死。如今在罪的诱惑之下，我们靠着圣灵，我们对这些试探不再心动，我们对耶稣基督开始活出我们的生命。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心思在哪里？倘若你爱这个世界，你的心思许许多多的就在这个世界，被世界上的金钱、名利、地位以及种种的欲望所霸占。如果你的心思是渴望与主亲近，时时省察自己的内心，喜欢过着圣洁的生活，那你就可以享受到你的生命是逐渐的成长。那在这种心灵上的喜悦，其实你会发现，这就是一个蜕变的过程，就是圣经讲的，我们脱去了旧我，穿上了新人，那我们开始有新生命的特征。愿今天我们所读的这个经文，我们回去常常就是说，今天那个经文，牧师从经文里面准备了讲道片，与台语来讲，就是哇宝宝好你讲，你们从小也有那个阿公阿嬷、爸爸妈妈按宝宝好你讲，虽然可以听说妈妈的那个口水里面还有一些抵抗力，可以给小孩子，可是牧师非常希望你们从经文的当中自己愿意让神来启示你，那从经文的当中反复的去思量，相信你们都能够成为新造的人，而我们的教会也会日日更新，成为一个新造的教会。我们同心合一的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满心感谢你。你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乃要心意更新而变化，
叫我们时时查验什么是你善良纯全的旨意。主，求你帮助我们，在现在教会的生活的当中，我们时时的省察，是否合乎你的心意，是否合乎你的教导，在我们彼此交谊、彼此帮扶的过程的当中，有没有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更加的认识你、靠近你，更加的以你的心为心来面对处理每件事情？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的心思意念单单专注于你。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起立，我们来唱回应的诗，来应献诗变秀。准备奉献，请嘉宾姊妹来侍奉。这些诗歌。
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借着今天牧师的讲道，让我们了解我们必须转换以上帝为中心的人生，时时与主亲近，活出新的生命。现在我们献上主你所赏赐的钱，作为事工、教会事工所用，求主悦纳。这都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阿门。主说。我们首先请牧师来介绍今天的新朋友。好，我们来介绍一下在我们当中的新朋友。好，那今天我们先介绍上个礼拜有来到我们当中的来考试弟兄姐妹，还记得叫什么名字吗？我们的新的弟兄，记不记得？对，上个礼拜来过的，还有没有人记得？对，背景都记得，对不对？好，每次都是只有牧师记得，偶尔如果连牧师都忘了怎么办？好，每次我们记得哈。那我请那个，好，真的哈，我平常记得 OK 好，他今天也是那个稍微哈有比较那个，这个是太太的名字吗？好，那好，我们来请那个弟兄再帮我们要再介绍一次吗？来，那弟弟好 ，OK， 大家好啊，很荣幸我介绍一下我的太太，那个刘美娟姐妹，是，还有我第一个小孩李佑的小朋友。好 ，OK， 好，佑德哈，那为什么佑德第二个，对不对？对。那好，我们请那个李弟兄先请坐哈。其实，在李弟兄昨天上个礼拜在跟我们交谈的过程当中，我说有机会要请他们夫妇也来做见证的做见证，他们在生命中很多不可能的状况之下，神如何保守以及带领。好，也让他们一次一次又经历神在他们当中的一些的奇妙的作为。好，那我们请李弟兄你的名字再一次跟大家讲。好啊。我是从深圳回来的，姓李，木子李伟民。好，伟民。好，伟是伟大的伟，民国民的民。好，伟民。好 ，OK 我们再一次来欢迎他们一家人来到我们的当中。第二个我要介绍的是严德坤，在哪边？若婷的爸爸了好，有事先离开好，那我们当中还有一个是玉珍，李玉珍在哪边？好，在后面我们欢迎。他是月珍介绍的朋友。好，那玉珍是住在哪一个社区？风车的故乡了好，那女儿现在几年级？5年级是不是？也是在光小是不是？在光小那我们欢迎他们来到我们的当中等一下我们多多跟他们交流那我们里面还有2个新的朋友，一个是小明那个郑明嘛对郑明他上次有来过他是阿斌在圣约翰学生团契的同学，那他自己本身在泸州大使命教会聚会那来支援我们打鼓我们基本上面的 feel 就比较多。第二是子阳子阳在我们的当中也是阿斌圣约翰的同学，那他们请坐那他们就是在上个礼拜合同营的时候有来支援那我们也邀请他们在我们审判屋的戏剧的施工当中如果他们可以参与也欢迎他们参与在这其中。那牧师先报告我们周报里面的2点好不好？这2点我先跟大家报告一下比较重要。第一个是我们看一下第7点的后半段就是这个礼拜和下个礼拜我们都要做重排演。那有些弟兄姐妹可能没有留下来爱餐，但是我们希望这个礼拜和下个礼拜我们全教会大家是动员的因为在25到27号就要进行这个施工，所以今天下午1点的时候请大家在教会集合，因为我们会搬2张或者3张桌子下面1楼那种塑胶椅我们大概要搬个20张左右